各位大家好，今天是8月3号，我们要讲那个呼吸哈。看我们已经讲过的是4讲啊，一个前3讲是在讲东方之理，那上一讲的话，我们也是讲说1917年到1928年哈，西叶啊，他的 heroic 那个英雄跟英雄的时代啊。那这一讲我们要讲是1928年到1945年啊。Charles Jenkins 的这本书的划分呢、是那个1战跟2战之间用用27、28年左右做一个划分，就是说2次战争之间的话，用两个来讲啊。今天要来讲这个 Back to Nature， 就是1928到45啊。那这段时间里面里面的话，我们有讲说，自从这个1929年尼可布西他在鼓吹这个所谓的清水混凝土这些东西的话，其实对，然后那个没有修饰的这个东西或者是高翘和咸土水平的这个光滑的平板这些它这个东西的话，都渐渐的为世人所接受。那这是尼可布西在1929年的时候他一直就开始鼓吹他认为是建筑的这个装饰是一种罪恶那现代主义的建筑的东西都是很讲究一清二楚的。那这一段时间，我们上一讲里面有讲过，他在追求他的未来的太太伊万巴里斯那这个时间里面到中南美的时候碰到的这个Josephine Baker， 这个 Baker 的话是1906年到1975年，他的这个舞蹈他的东西在巴黎非常有名那他们在游行上认识。26年左右的话，26年出了很多的书那我们有讲说，这个尼可布西跟那个萨巴多达里跟 Terris 他们在那个受到超现实主义的影响，他也弄了一个超现实主义的建筑物究竟是怎么样。好，我想这个现在我们重要的来介绍一下他的重要的建筑。那这是一个犹太的一个有钱人的话，请他在一边的绿地里面盖了一栋这个东西。那第二次之战开始的时候他们就逃走了最有名的现代建筑物就是这一栋这一栋别墅，这一栋是1929年盖到1931年，这个变成是建筑界里面他的尼可布西的5项建筑的这个主张都可以在这里面可以来解释这个在 YouTube 里面可能可以有几十个影片都在讲这一个。那在60年代的时候，曾经要把它弄成拆掉，所以已经很老旧，因为那个屋子后来因为逃希特勒嘛，这个希特勒德国进的那个巴黎城他们都逃走了，后来
没有回来，可能过世了啊，那都年久失修啊，那很多地方漏水等等很多的问题，就把它拆掉，改成这个小学。那个地方，那个很多争议，很多 proposal 说要怎么样做。当时的文化部长就 Andrew Marlowe 啊，这个力排众议啊，就是要把它保留下来，做维修，就变成现在的这个 UNESCO 的这个重要的文化建筑啊。所以他那个 Andrew Marlowe 这个60年代当文化部长的时候啊，就力排众议，就把它弄出来。好，我们现在简单的是从2、3本这个书本里面的这一本，这个别墅是相当精彩的啊，相当精彩的。那我们就是把它就一眼带过去了啊。他在东游记的时候，对一些特殊的这个楼梯啊，他是做笔记，当然是可以看到。那可以看一下这个内部的，啊，这个没有文件的话，有些地方就很松垮，有些地方这个念。这个就是旧市经的在巴黎里面的这个建筑物。那我想给各位欣赏一下这个建筑物究竟是怎么样啊？你看它的正面的话，这个开的这些那个叫什么遮阳板啊，那个整面的窗子都是彩色的啊，红色、橘色、蓝色等等哦，非常的鲜艳，很特别。就是说，它的建筑物跟那个绘画其实是有关系的啊。那我们这张图里面可以看一下它的法萨跟它的那个接待式的这个东西。那接待式的这个东西里面有那个半透光的那个玻璃。这一栋的话是旧市经啊，这一栋是1929年啊，盖到1929年设计，盖到1933年才盖成啊，再给那个难民啊，给难民住的，就旧市经难民。那现在可不许设计蛮多彩多姿的。那有兴趣的人可以来细部的去找专书或者看一些影片来看一看。我们再介绍一下这个，他有受邀，1930年到32年在巴黎啊，有弄一个就是Swiss 这个 pavilion 啊 pavilion Swiss 的这跟旧市经的一样，都是一片啊一片，那一楼是空的啊，一楼是空的，然后2、3、4啊，那5的话就是一个就是屋顶了啊。那这个它在1楼的这个中间的话都有
当然都是有那个东西才可以通往这个嘛，就是对，它是有做一半的利用，然后以通往2楼、3楼、4楼对着楼梯，然后都有这个玻璃的隔板，可以做隔间，然后玻璃的这个隔间看起来，里面的墙壁上，这个我在猜想，说不定这家具不只是墙上的这些画是那个呼吸的，可能家具啊，说不定也都是特殊的有一些自己设计的东西可以看看这些摆设的小摆设，就是房间里面这个是1929年到33年的时候他瑞士 Swiss University 这个同意他盖他盖的这个地方那各位看一看那个，这是另外一本书的这个东西，它前后面都有那个很高的树木，所以这个花木无私照下去的这个建筑物就不会那么的这个光秃秃的这个景色的话就自然跟建筑的这个配合那各位看看这个 Swiss University 的这个这栋宿舍应该是说学生的这个宿舍我们就简单的跟各位介绍一下，就是说，可是没有介绍的，就是当然是他的一些大计划L9这个大计划啦，然后他的苏联的这个光辉的城市的这个计划，那他到苏联去都没有，人家都没有给他没有给他机会，然后他个人的这个际遇那这是他今天我们也跟各位讲一下，他把它分成叫做 back to basic。back to nature， 这个显得不晓得对不对就是说回到那个自然界。那自然是我们可以看到说，它的这些房子里面的话，都在都市里面嘛，也没有这个。当然除了有一些宿舍有这个大的这个树木以外注意是那或者是少波也是在这个草坪当中这个是不是很适合？我想这个我们以后有机会再来探讨一下那下一讲的话就是要讲这个他那个布希到战后的时候到他过世1965年1946年到19这个东西，那他最大的可以除了少波以外可以流传这个的话，大概都在那个时期他50年代的话是他非常丰盛的时期好，各位就介绍到这里，谢谢。